欢迎收看唐艺的一日女明星体验卡。这次不是女神经了，是女神。嗨，家人们，我又来录天赐的声音了。昨天晚上没有睡好，在飞机上睡了2个小时。现在我们去现场彩排。这次是第2次来天赐了。然后我记得第1次来的时候特别紧张，因为没有上过那么大的音综，也没有那么多的大腕歌手。这一次来的话，我可能心态平和了很多吧。到场馆了啊，好紧张啊！哇，我第1次在体育馆唱歌啊！哇！哇，唱得好好哦！轮到我彩排了，反正到时候您唱的时候，就我们左右的区域前面。我要做你 Kiki 的光。现场虽然没有观众，但心里有点感动，是怎么回事？第1次在这表演有什么感受、印象？哇，我现在已经迫不及待明天的演出了。我觉得唱得好爽。好了，今天晚上要开始演出了。化妆之前，我们先打个底。我10年没戴过美瞳，因为每次我戴很久。为了天赐也是拼了。成功了！来一首磁场强的音乐，给自己加油打气。候场时遇到了陈冰老师，我们2个真的好搭哦！我老看你，我绝对是你还看谁呀？忠实粉丝。我直播除了看吃的，就是看你了，没了。那时候真的看你在中国好声音的时候，这个希尔这么完美的人，哎呀，太惊了啦！我觉得我最喜欢这种爆发力的，然后别人就给我起了个网名叫做哄王，就天天哄啊。你哄一个，你们也不一定哄得出来。你哄啊！吃饱了才有力气唱歌。别吃了，就一口啊，就一口。完了。歌手签名环节。到后台了。录制结束，具体的内容我们在正片相见，到时候等你们给我打分。